我是红一吉，陈的恋歌，作者荣子。不知道夜莺何时收敛起他的歌声，陈心何时退隐，你清洁的脚步为何不系在铜铃，好将我早早从沉睡中唤醒，让朝风吹去我浓浓的睡意，用我生命的一杯注饮尽早晨的甜美，早晨的空间是宽阔而无阻滞，紧随着他欢欣与骄傲的步履，我要挽起篾筐，将大地的彩虹收集。啊，你清洁的脚步为何不系在铜铃，只等我自己从沉睡中醒来。晨光已扫尽山岭，猛记起你有千百种美丽，想仔细看一看你的容颜。日已近午，何处在追寻你的踪影？